有人。哎呀，你干啥呢？看这个瓶塞呢呗，你给它弄出来。我弄不出来。你脑筋好使，你想想法儿，给你100块钱，你给它弄出来。可100块钱也弄不出来。妈，再加100，我奶奶肯定弄不出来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！给你加100，想想法儿弄出来。那我试试。哎，你试试啊，试试，要是弄不出来了，你再给我200啊。咱们这个事儿说好了啊，你试吧。妈，你弄塑料袋干啥呀？你把这瓶塞取出来。你这是弄啥呢？这个